平安喜乐，好不好？来，给大家注意一下。好，我们要分享主话语之前，我们先来做祷告。现在父神，感谢你，中秋假期，我们很多弟兄姐妹，无论是外出休闲旅游，或是亲人团聚，这是神给我们美好的恩典，也让我们能够持守这一个安息圣日。在主你的圣日，我们一起聚集敬拜，一起领受神来的恩典。我们愿通过你的话语，再一次得着学习，得着激励，也得着教导。愿神圣灵来感动每一位。祷告奉耶稣的名祈求，阿们。弟兄姐妹，我们现在已经进入10月了，那教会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节期啊，就是我们几乎每一年我们都有一个长老跟执事的选举，啊，这个是我们教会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体制，是为了要兴起不同时代神的仆人，一起来经营神所赐的这个教会，上帝的国。啊，所以牧师特别在我们开始宣布这个整个选举公告。我们也同时用这个话题，用这个圣经的主题来跟我们一起勉励，尊贵拣选，成就神国。经文我们稍后会来做一个复习那可能很多弟兄姐妹，特别是新加入互祥教会的弟兄姐妹，你可能认为说，那每一年一个选举，大家投个票有一群同工起来成为神的这个教会的工人，那是非常简单的选举这个没有什么特别。也许我们从眼中看来确实是如此。对照于说，我们已经快1年了吧，我们的总统跟这个立法委员选举不知道已经吵多次了我们看见那些热闹的场面，那些无所不用其极的宣传证明自己有多好，自己多有能力，把台湾这个国家交给我，保证你好几百年都是平安健康的。这些都是我们选举的一个策略。换句话说，在事实的选举，就是要高举自己，要让人家看见我所有的优点都没有缺点。不过，我们看见今天所读的2段经文让我们看见一个完全不同的选举的方式。所以长职的职分，如果从保罗的教导里面，它是上帝国尊贵的拣选。也许在我们的生活上，我们的社会的氛围里面不看重它。那这个是我们透过这些经文来一起跟弟兄姐妹一起勉励的，我们一起来看见保罗怎么样提醒我们服事主的态度好，那我们每一年长职轮休改选，大概今年在10月29号要举行了那我们要预备选出长老有3名，有5位候选人，选3个执事选举有候选11名，选出6个。那如果从我们教会的编制来讲我们的长老其实一共有7位，那明年就换了3个其他4位继续不同的年份那执事呢，我们这次又多了2位，本来是4个要轮休，我们这次增加2位，那是有它的用意的因为我们选出6名，总共有17名执事，明年会有17个执事。你会认为说，哇，人数不少其实，如果从我们的制度跟轮休制度，我们现在已经慢慢看见那个传承的断层了。换句话说，我们需要这些人没有人出来所以这个才是我们小会非常重视的地方那这个是我们的候选名单我们的选举公告有5位长老资格候选人，但是要选3个所以从现在开始你看到我们的周报、我们的电梯的公告，还有我们楼下1楼的公告，还有包括
我们最近会用这个图卡寄给每一个群组啊，每一个小组中传递哈。那你们要开始为他们祷告，是因为这一些神所差派的，是透过你的选举、你的投票来成就上帝的拣选。那重点是在于说，我的祷告、我的选举就是神的拣选，那就是最美好的结合哈。那有11位执事其中有4、5个是已经担任过执事的，那6个是第一次受选，所以大家可能不是很认识他们，除非在你的小组里面或是你的牧区里面所以我们特别印了照片出来，让你认一下他的名字、他的相片哈。那下个礼拜还有下下礼拜有2个礼拜哈，就是我们的9号跟15号，我们要邀请这些受选的长执哈，在牧师报告的时候能够到台前来介绍给大家认识一下因为我们教会有2堂礼拜，那年龄差距也蛮大的哈，需要透过这种刻意特别介绍的方式让大家认识他们哈愿我们所选择的就是神的心意。那我们富强教会这个长执的选举不是我们自己内部定的，是整个长老教会500年来的传统，500年那长老教会特别是在我们台湾，我们一般都是用一个同一任期的，比如第一届那就4年有几个长老一个执事，然后下一届等4年后再选。但是我们富强教会在开始创立的时候就选出这种制度，就是长老教会他同意说你们要轮休改选，他的目的有2个，第一个是发掘人才，第二个是让常年服侍神的同工有休息的机会，所以我们才有这个轮休改选哈。所以大致上每次改选有1/3啦，像今年长老要选3位其他4位是继续留任哈。那个，因为我们以前的长执是1任3年，后来改成4年改成4年。那改成4年，如果每一年都选它的人数的配置要更多，所以我们干脆就留在原来的4年选3次有一年像去年我们就没有选举，对不对所以呢，有人就休2年，休息2年通常正常是休息1年，然后才继续被选。那我们执事要成为长老的候选人，至少要9年，你就知道说，哇，这个培育不简单，对不对怎么样呢？因为执事1任之后你要休息嘛，至少要休息1年，所以第6年才被选第2任所以如果2任都做完，而且中间又休息1年，所以要9年所以我们才说，长老被选要有这个资历耶所以今年呢，我们特别多选几位执事出来，就是你要准备被操练被操练，因为9年后你才可能被选为长老如果我现在是40岁，我9年以后变49岁了如果你现在50岁，那被选的长老已经59岁了，那没几年就要退休了，对不对？所以我们等于要把整个年龄层往前拉，所以我们很鼓励我们的社青我们的年轻的30几岁开始稳定工作就要出来服侍了不要等说我有退休再服侍，退休有退休的服侍方法，但是在你的工作当中有工作的服侍方法好，那我们回到原来的话题，我们的长老我们的总统或立法委员选举，他就是要讲自己最好的都讲出来，即使没那么好也要讲得更好，对不对所以有人会强调说我的智商有多高，对不对我在读了什么学校，有什么好的学位在国外有什么学位即使是一个短期的大学，我要把它贴上去，这个是事实的选举，无可厚非，因为我们知道他们就是要被凸显出来，要把自己的能力优秀凸显出来当然选民是雪亮的，知道说这个人讲的是真的吗？是实力吗？还是只是一个骗选票的方法？不过我们回到长老跟执事，包括所有一切要被神所差派的工人，
我们看保罗怎么样教导我们。保罗对圣职的见解跟教导，在哥林多前书1章26到29节当中。第一个，他认为这些服侍上帝的人，从世俗的眼光很看轻了，看不起这些圣职的。我不知道弟兄姐妹，你如果是长老或执事啊，你到外面拿照片、拿名片说：“我是富强教会的长老。”哇，就是高举自己，会不会这样？大概不会，因为你觉得这个服侍神是神圣的工作，跟社会的地位没什么关系啦。事实上，世俗看清，因为我们来这边又不是领薪水，又不是领什么很好的那个优厚的福利，没有啊，都是付出的啊。那事实看起来，这个根本就是不上台面的，跟选总统跟执事就不一样，对不对？跟那个立法委员不一样。所以保罗老早就看出来了。保罗要写信给哥林多教会，跟他们那些同工勉励说：从人的观点看，你们很少是聪明的，很少是有能力的，很少是有高贵的。记得要前提这一句话哦，是从人的观点啊。但从神的观点不一定是这样。但人看到这些服侍神的人，就是在这个台面上上不了台面的。但是呢，上帝有他特别的用意哦，上帝特殊的拣选。圣经里面特别讲到这一句话，他说：“上帝刻意的啦，上帝刻意的，他刻意要这样子做，偏要的意思就是说，大家怎么讲没用，我就是要这样子，偏偏要这样子。所以呢，世人所认为愚拙的，他要选这些人，来使聪明的人羞愧；他要拣选世人所认为软弱的，来使坚强的人羞愧。所以从保罗的眼光来看，上帝选人的方法跟世界的标准差异太大了。上帝要这样子做，他是为了让人无可夸口。人没有什么好骄傲的，因为当神选举这个人，世人看作是一切都是非常 low 的，但是成就的工作、成就的事业、成就神国，是大到一般人无法企及的。所以保罗说，上帝也拣选世人所轻视、厌恶、认为不足轻重的，来推翻一项被认为重要的，使人在上帝面前无可夸口。这是保罗在教会建立的时候，都对圣职的观念非常清楚。那弟兄姐妹，你看这些经文，你一定会有一个 OS 说：难道真的那么 low 吗？那么不聪明，那么愚笨，那么的软弱吗？不一定吧。至少你认为我们教会的长老那么差吗？我们的执事棒不棒？都很棒啊。那这样对照保罗讲的，那不是有点是口是心非？是不是这个意思？其实不是，因为神所看重是他的心意，看重这些人被选，他是用什么方法被选，不是因为高举自己的能力、聪明、智慧，而是因为愿意被神所差派。然后像保罗自己所做的见证，他说：跟基督联合，然后就得翻转。他成为我们的智慧，借着他，我们得以跟上帝有合一的关系，成为上帝圣洁的子民，并且得到自由。弟兄姐妹，无论世俗的眼光怎么样的看清我们，怎么看不起，特别是当时在罗马帝国的统治之下，这些不是刻意讲的是真的被认为这样子啦。这些基督徒多笨啊！已经在罗马帝国无法容身的地方，这些基督徒藏到墓穴里面，基督徒藏到偏僻的地方。我们弟兄姐妹可能有人去土耳其旅游过，土耳其那个地方有一些是那个地形是比较属于那个砂岩地形，或是一个可以挖航空洞的地形，有一些基督徒留下的遗迹那些整个山洞被挖空，一些人都藏在里面，因为他们不能在做礼拜的时候被罗马
的军人看见，或者罗马的那些官员看见。所以保罗这么说是很合理的，在当时的环境之下，尤其像保罗是罗马的公民，干嘛那么笨，跑去信耶稣，而且要为耶稣来牺牲舍命，怎么可能呢？但是保罗说，他使我们成为智慧，我们跟他有合一的关系，是上帝的子民，我们就得到自由。不止保罗这样的认定他自己做见证，他用自己当对照组了。保罗受拣选，他的见证是什么呀？第一个，在提摩太前书1章12节到16节，他写信给他属灵的儿子就是青年提摩太，他第一个说感谢上帝的怜悯。为什么感谢呢？他说我感谢我们的主耶稣基督耶稣，因为他是我力量。他服侍神不是因为他自己学问多高，在当时地位多高，是罗马的公民，不是，他是因为神给我力量，而且可以信任的，信任我这个人，指派我来侍奉他。如果说我们保罗的成就，或是保罗的那个能力，我们这样讲，这个很合理嘛。但是重点是在这里上帝不嫌弃保罗，因为他自己承认说，虽然我从前毁谤过他，逼迫侮辱他，可是上帝怜悯我，因为那时候我不信他，不知道我在做些什么事情。其实保罗是在当时的时代是有能力的啦，但是因为他误解，他不信，所以越有能力的人毁坏耶稣基督的教会就越大，能力就越强嘛。不过他承认说，因为我被神所怜悯，我做了那么多危害他教会的事，但是他仍然接纳我，因为那个时候我不信他。保罗就是用自己成为一个极端的对照组，像我这样的罪人，我这样那么糟糕的人，仍然被神所拣选，那其他人还有什么好犹豫的呢？所以他说，主格外的恩典使我有信心和爱心，这是因为跟基督耶稣连结而有的。保罗的患者我们都知道，他因为在大马色的路上被耶稣所光照，所以保罗用自己得救改变来做见证。他说，耶稣基督降世的目的是要拯救罪人。这句话听起来一般人觉得就是一种平素无味的话，但是从我一个罪人来讲，那是不得了的事，对不对？因为他是要拯救罪人，而且这句话是可靠、值得完全接受的，因为我就是他，我就是这个被耶稣降世拯救的人，而且我还是罪人当中最坏的一个。弟兄姐妹，我们看见保罗所以被神所重用，是他真的承认自己是坏到极点的人，但是神仍然没有放弃他。我们每一年呢，我们在幸福小组推动当中，我们会举办福音主日或是我们举办这个名人开讲。然后这些人呢，很多人的见证是，他以前也是多糟糕多坏根本就不上台面的人，甚至是黑道的，或是被人看不起的，但是因为被神拣选，他就为神所用。我们以前好几位现在的见证者都是这样子，但是保罗就是最典型的一个。他说，我是最坏的一个，但是使基督耶稣对我这个罪魁显示他充分的忍耐。连这一种最糟糕的人都被神所接纳，耶稣显现出忍耐，那对其他的人，你认为自己多糟糕多差没有人差过像保罗这样子，而且对教会危害那么大。他说，使我得以做那些以后要信他、接受永恒生命的人的榜样。因为像这一种罪魁中的罪魁，被人所厌恶的，竟然被神所使用。所以像这样的人都被神所用、所接纳，那其他人岂不是要从这样得到榜样吗？你再没有什么理由可以推脱说我不适合服侍主我不够资格。
即使你认为说啊，我就是那么糟糕，那么差，那保罗都被神所使用了。我们看见圣经里面，神用这样的方式拣选人是有迹可循的，对不对？又每一个阶段、每一个时期，神都用这种方法。好，那屡试不爽。如果说我这次用了没有用啊，败坏了，下一次你还敢用吗？但没有一次例外哦。神就是拣选这样的人，然后就成就了一个伟大神的国。每一个时代，神差遣他的仆人，从亚伯拉罕开始，一直到出埃及，一直到士师时代，一直到先知的时代，岂不是都是这样吗？上帝要一次一次的证明说，从我的眼光来看，谁愿意被差派，谁愿意被拣选，那才是我要用的人，而不是我先从条件好的人先挑，而是从愿意被差派、愿意谦卑领受神国的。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的长职选举也许是我们教会事工服侍者当中的一环，那每一年都选，大家也不会觉得有什么好稀奇的。但是请记得，这个选举是透过人的制度、人的选票，但是要成就一个神的国，就像保罗被神所使用，成为一个欢天覆地的使徒一样。那就是眼界的关系，就是你的认知的关系。我们愿不愿意一群人在这样的环境之下被神来使用，然后被神的国被成就了，福音被广传了，而且翻转出来的成绩是超过世界所有的帝国，是有所有的权力，因为神要用它。所以一起勉励，特别是为这一群要被授选的长职来代祷，我们谦卑领受拣选，就要同心成就神国。牧师应用我们长老教会这个制度来讲几点长职或是服侍神这个重点在哪个地方。第一个，我们是一群人被选来领导建造教会，成为代表。长老教会的长职圣职传统呢，大概有3个组成呢。一个是像牧师一样负责讲道、负责传递圣经圣言的牧师或是传道人，可能有的教会只有1个牧师、2个、3个、5个，大型的教会10-20个都是传道人。他们这一群人是这一个圣工组织的其中一个，而且是必要的。第二个，我们长老教会的长职是2层制度，一个是长老，一个是执事。借由资历，借由服事的经验慢慢累积所以执事人员比较多，也比较年轻，那长老就比较资深，而且对教会的整个理解的程度比较高。那这3个就组成一个圣职的系统。然后这个圣职的系统看起来就是人的组织嘛，我们知道所有人类的组织都有这样的组织，无论是俱乐部啦，或是什么协会啦，都有这样的组织。但是请记得，我们这一群人，他是要组成共同建造教会、上帝国的代表。那就突然间，这些成员组织，也就是社会的每一个分子嘛，教会的每一个分子但是因为你的任务是那么的崇高，是你要加入建造教会、建造上帝国，那你的身份就不一样，那就成为上帝所拣选的一个项目，而不是人的方法。第二个很重要，牧师常常在周报里面你会看出这一个教会本质的宣告，那我们就可以从长职在这个层面里面所担任的角色，它是人的组成，没错，却执行神圣的任务。我们念这一段这一个教会的本质，我们可不可以再同声来念一下，好不好？蓝色的预备来，教会存在于地上，却有属天特质，是人所组成，却代表上帝的同在，看似平凡，却传扬上帝拯救人的伟大救恩。好了，从人的角度，从事实的眼光，这一群人跟社会比起来也没什么，但是它的奇妙在于说，一群人要做神圣神所差派的工作，
那才是他的伟大。不是人多伟大被选，而是人被选的他就多伟大。就像我们幸福小组一句名言，他说：“不是很棒的才开始，而是你一开始了就很棒。”感谢主，教会在世俗的眼光就是一个人的组织嘛，好，一大堆组织其中的一个，但是我们有属天特质。我们也是一群人，大家士农工商，在这个社会一起打拼，但是代表上帝的同在。看起来平凡，但是我们在做一件伟大的事，就是宣扬上帝伟大的救恩。如果从民主议会的角度，长老教会是所有的教会组织当中，这个领导系统是第一个民主化的。你知道，加尔文当时在宗教改革之前，就是天主教在管理，当时是这些圣职系统在管理。比如说神父，他就在这个教区里面，他说了算，包括读圣经，就是他读。一般的信徒没有圣经可以读啊，他怎么解释就怎么听所以后来才会有宗教改革，因为他们认为这些神职人员的权力大到包山包海。当时的神职人员不只是管教会他们还管这个区域耶，包括农田的种植，那包括佃农的要缴税都是教会在管理所以因为这样子，人的因素太大了。神国的角度就小了，那教会就堕落了。所以加尔文运在当时的这个日内瓦，在瑞士，他们最早推动了所谓民主的方式。换句话说，世界的国家的民主制度还没开始，教会就先做民主透过选举，透过投票所以民主议会的方式来执行上帝国的决定。我们的长老教会就是这样子牧师要来富强教会服事，我不是说我要来就来要会有投票而且要2/3，那表示说我们用祷告的心，用人的方法来成就上帝的拣选。再来，长老也这样子，执事也这样，透过投票。其实有人会觉得说，哎呀，这个人很跑，为什么没被选上？我们都说顺服因为这是神的方法，神要用他的方式来成就。所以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念我们常会听到说顺服就蒙福。你会认为说他的决定，他的做法又不是多高明如果我来做会更好。其实一般人会有这种观念，是很正常的事情。但是基督徒很奇妙好像人的看法感觉不是很完美，但是神会让它完美所以我们就承认说，这种选举、这种决定不是人的方法，而是圣灵同意了。所以我顺从这个圣灵的决定，透过议会的决定，透过议事的决定，那顺服就蒙福了。弟兄姐妹，你知道吗？从历史2000年的历史，教会这样的运作，这样运作。很多事情的决定都让人家看觉这个上不了台面的，但是神就成就了，神就让神迹奇事在那边发生了。他是用人的方法，讲究那么多一大堆 SOP， 但是神不成就，那人的方法还是没办法。特别有的教会，人才济济，但是大家不同心我讲的你不信你做的我就不配合，到最后教会分裂了，教会不成长了。不是人的能力不够，是圣灵不同在。所以我们要有一个态度，我们的教会由牧师、长老、执事组成，所以这种决定是因为你顺服这一个圣灵所允许的组织跟决策，那我谦卑顺服。那从顺服那个时候开始，不好的会变好，因为是圣灵在工作，不是人在工作。所以顺服圣灵带下的神迹奇事，福音翻转生命的能力，很多教会就是这样一直在见证。你看见教会已经2000年了，神的国一直在扩展。你看看当时的亚历山大大帝，当时的罗马帝国，中世纪很多
威风不可一世的国家都消失了，包括现在很多国家看起来很庞大，说倒就倒。神要用这一群被他所差派、顺服他的人，来成就人所看不可能的事情，这就是很奇妙的事。第四个，我们邀请每位弟兄姐妹，大家用这种谦卑的心领受神的拣选。我们期待我们一起接受这个尊贵的拣选，来成就神的国。我们在长老教会的这个牧者差派有一个祷告文，我觉得非常能够回应今天这个圣经的主题。这个就任祷告词他怎么说呢？感谢你在万人中拣选人与你同工，这是何等的光荣！因为有限的人有份于永远的圣工，有罪的人有份于至圣荣耀的圣职。弟兄姐妹，这个就是上帝拣选的一个奇妙。虽然是人的组织，却是在执行神国的工作。有罪的人却在做这种荣耀的圣职。弟兄姐妹，我们月底要选出新的3位长老、6位执事，愿神也同样将这样的选择，将这样的一个差派落在愿意被选的长老跟执事身上。请记得，用人的能力不能做什么，但是因为我顺服了，被神拣选了，你就参与这个伟大的圣工。这圣工是永世恒久，只要主耶稣再来，都继续在扩展的神国的事业。愿我们富强教会有这样美好的传承，不只是长职了。我们其实长老教会，我们富强教会已经推动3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核心服事的组织或是系统。第一个就是我刚讲很久的长职系统。第二个系统是什么？就是我们用牧区跟牧养关系的系统。这些不用选举，他只要愿意被差派，有长老看作小会看作是合意，就确认他差派他，那就是负责牧养、负责关怀、负责激励、负责联络。好，另外一个系统就是我们的专业侍奉系统。所以换句话说，长职你不一定什么都有专业，但是你会用这一群专业的人不同的团队他有专业，而且他会能领导，然后在敬拜啦，在我们的爱心午餐啦，我们在外面的交通管理啦，我们的一个乐器啦，我们的电脑啦，都有一群专业的人，然后他们的态度同样一样，像被选长职一样，是神看作重要的。今天呢，我们在第一堂礼拜的时候有一个祈应文用台语的祈应文，是诗篇第8篇，有一段话，我用国台语翻译看看。他说：人算什么？你仍然那么关心；土作的人算什么？你仍然那么照顾。你创造人，让他比天使稍微低一点，你视他王的荣光及尊贵，你指派他管理你亲手所造的万物，使他有权支配一切。弟兄姐妹，人就是那么奇妙。我们在世俗的眼光来看，大家就是一个小老百姓，但是在神里面，你是神的将领，你是神愿意被神所差派的重要的工人。愿我们不只是这一个10几位长职，而是你我大家都用这样的心情被神所差派。愿神的恩典跟我们同在。弟兄姐妹，我们要一起来做唱诗歌，做一个祷告才结束。我们来